晚餐时间也许不久，我们在台湾就可以吃到正宗的北京烤鸭了。当然前几年呢，有一家这个知名的北京烤鸭本来要在台湾开分店，后来呢因为这个鸭子的这个关系呢胎死腹中，因为他们坚持要用大陆鸭。那么现在有另外一家600年历史的北京烤鸭也决定跟一家餐饮业者合作，要进驻高雄，双方将在明天签约。但烤鸭师傅说没错，这个鸭子呢的确是个重点，因为北京的鸭皮厚脂肪多，这点跟台湾鸭完全不一样。油亮亮的北京烤鸭端上桌，一刀片下酥脆鸭皮跟软嫩鸭肉，立刻流出肉汁。这是北京一间超过600年历史的烤鸭店，名气响亮，如今即将进驻高雄，就跟他们一起来合作，把他们的烤鸭引进来我们这边。90片到100片左右，片中的片大小合适，薄厚合适，口感是最好的。北京烤鸭吃法，烤鸭跟片鸭看起来跟台湾差不多，但师傅强调，北京烤鸭一只得片90到100片肉，配合面饼、烧饼，有一鸭三吃。但最大的学问就是选鸭子。北京甜鸭只有北京有，别的地方没有，表皮很厚，然后烤制出来效果非常好，根据台湾的情况选择台湾的。正宗用的是北京甜鸭，净重6到6.2斤，特色是皮厚肉嫩。台湾的鸭子皮薄了一点，但肉质很类似。3年前，另一间北京知名烤鸭一度传闻来台开分店，但因为坚持选用大陆鸭子，让合作案胎死腹中。如今600年老店进驻，可能会选用屏东的鸭子，而老店独有的焖炉烤鸭，连锅炉都要重新打造。要按我们的炉子的话，可能得盖一个炉子，重新做一个炉子。烤鸭好吃没话说，但美味漂洋过海来台，价格怎么算？根据了解，这家北京老店全鸭一只加上面饼、烧饼、甜面酱等等，人民币199元，差不多台币1000元，但来到台湾一只变成800元，价格低了一点，可吸引客人上门。不过台湾好吃的烤鸭也很多，连鸭骨头都炒得香喷喷。这是高雄一间知名烤鸭店，一鸭三吃，鸭肉面饼跟炒骨，每天开门都大排长龙。台湾烤鸭三吃，一只400元，吃的是本土口味；800元的北京烤鸭，吃的是正宗原味。即将掀起烤鸭大战。追求蔡中讯记博士高梦柔高雄报道。